哎呦喂！我说他怎么今天晚上这么兴奋？我终于想到原因了。嘿，今天我们喝的奶茶放在桌子上，一下没看住，他自己拿来，就一直在偷偷的喝，喝了好多。最少喝了3-5口啊，现在就是很亢奋的状态了。安过啊，他们今晚上怎么那么晚还不睡？而且唱歌啊、跳舞啊，哎呦！扭头，扭头啊！来，掉下去了。快点，玩累了睡觉。立行说再把奶茶给他喝是狗，他自己去拿来喝的呀。我们放在桌子的最中央了，已经藏得很深了，他还是一眼就能认出来那个是好吃的东西。然后就爬上去拿。很亢奋，一晚上都很亢奋，像一个小丧尸一样。哎呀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，安果？今天晚上还睡不睡呀？哎呀！已经快12点了。睡觉。看来我们两父子今天晚上都不用好好睡了。我是今天去把那个智齿给拔掉了，在出发新疆之前呢，就牙齿很痛嘛，发了1个月的炎，今天算是终于忍不住了，去把它拔掉。现在看来还是挺正常的，没有肿。哇！你笑得好假呀！哇！哇！哇！再问。啾！他跟我的性格差不多一样的。老是把立行给惹生气，还非常会哄。你不要过来呀！你不要过来呀！有没有一种可能哦？奶茶对于他来说就像大人那个什么吸了海洛因一样，已经暴走了。你别掉下去啊！吃个早餐，一直通过朋友呢跟医生联络好了，然后医生说宝宝这种情况呢，最好去做一下鼻镜的检查，看一下他的腺样体啊是堵塞了多少。毕竟每天晚上给油烟量是高的。每天
天晚上他打呼都是比较大声了，都已经有1年多的时间了。他本来才也就1岁多，本来才1岁多就打呼打了这么久。医生跟我们的建议呢是，如果做不了那鼻镜的话，就先到广东省中医院那边去开一点药嘛。我们是联络好了那边的医生教授，让他们看一下，做一下比较保守的治疗，喝喝中药，看一下能不能把那个鼻子里面的息肉，还有晚上打呼噜的东西给控制一下，尽量就不会影响到供氧的问题，导致脑子发育不良。哎，来，哎呦！如果发现家里面的小朋友呢，晚上也有打呼噜，特别是睡到凌晨1、2点钟、2、3点钟，突然之间就起来哭。如果遇到这种情况的话，大家还是尽快到医院眼鼻喉科去检查一下，腺样体有没有肿大吧。他现在干预的话还是比较好的，如果长大了7岁之后，那个面部会变形非常严重。8岁之后呢，那个腺样体就会慢慢退化，但是对于面部的影响，未来颜值的影响是不可估量的。我觉得还是越早去治疗越好。这次这个医生呢也是朋友介绍的，我们先试一下吧。未来几天这个医生的号都已经挂满了，我看了一下，动不动就半个月时间吧，起预约。如果效果好的话，我在上面再介绍给大家吧。先这样。准备出发去广州，过2天到吧。现在先回一趟娘家。我们已经联络好了朋友嘛，他们帮我们安排医生啊那些，就方便很多，方便太多了。下去接，今天先回丽琴的家里面吧。不可以，过来，不可以，过来。好。出发！很显然，这辆小车在家里面用就好了。真正要干活呢，还是要换汽车。续航太短了。走了，安哥。去外婆家了。哎呀，好丑啊！你看他的舌头都变成紫色了。是啊，刚刚吃了一个火龙果。这个安全座椅也带上吧，在路上比较有保障。走喽！妈妈在吃，好危险。对呀，我想要不要肉肉？要不要？要不要啊？哦？哎呀！不要这个。到外婆家了，准备了丰盛的晚餐，在这里休养个1、2天，然后再去广州。牛了哈，好饿啊，我是好饿啊。非常少这种情况，自己舀饭吃。他明明下午刚睡醒的时候才吃了1大碗粥，对啊，现在又饿了。刚刚在路上一直要奶啊，要泡泡啊，现在饿得不行了，可以自己动手。哇！哎呀，哇！这部很夠爽啊，跟老虎一樣啊！吃飯。娘，什麼營養？對，比較穩當。有營養。哎呀！媽媽，爸爸好不好？講完肉㗎。
怎么一直在抖啊？你干嘛一直在抖啊？服了你个老令。哦，所有人都要进房间里面跟他一起做操。棒棒的啊！